这样就是寸掌啊，也是1寸之内发力啊。这样是手刀啊，你们看一下手刀，手刀也是这样，这是寸进发力，这样叫寸进发力，这样就不是寸进发力了啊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寸进的发力啊。肯定呢，寸拳里面最经典的，寸进里面最经典的肯定是寸拳啊。大家看一下寸拳跟这两种有区别啊。唯一的区别就是寸拳是拳风，发力的方式是一样的啊。寸拳的话就打2块砖就可以了啊。寸拳呢是我最喜欢的。